大家好，我是牛奶。接上集讲到，众人被困沙阵，无奈选择与魂殿联手。魂殿殿主魂灭生出声提议，实力达到4星斗圣以上的人齐力对付净莲妖火，其他人则负责解决剩下的火奴。众人对此都没有什么异议。萧炎暗戳戳地对紫妍和古南海道，待会儿出手时尽量不要出10分力，免得遭人暗算。耿直的萧晨觉得自己也属于4星斗圣以上的实力，连忙表示自己并不能参加对净莲妖火的围攻，因为他一旦靠近他的周身，萧炎刚帮他设下的封印也就废了。事实上，萧炎就没想过让萧晨出手，场中知道萧晨真正实力的人并不多，留作王牌岂不更好？明白萧炎的意思后，萧晨默默点头。对于萧炎这个唯一拥有着血脉之力的族人，萧晨是抱有很大期待的。因为萧炎既年轻又强大，他相信只要给萧炎足够的成长空间，萧族振兴有望。因此，萧晨已经暗暗决心，必要时刻他愿意为萧炎献出生命。目前场中实力达到4星斗圣以上的强者足足有8位，也就是说，去掉先祖萧晨，将会有7名4星斗圣以上的强者联手对付净莲妖火。7人以圆形将净莲妖火包于其中时，净莲妖火意味不明地笑道：“真是令人怀念的一幕啊！”旋即手掌对着下方的岩浆海域轻轻一握，一道通体森白的巨大火焰长戟陡然自岩浆之中爆射而出，随后乖顺地躺进净莲妖火的手中。我已经被封印在此数千年了，今日谁若敢阻拦，死！骤然抬头，净莲妖火嘴巴一张，就喷吐出了一道足有数百丈庞大的妖火巨浪。魂灭生见此情况，放出体内黑气，就朝着火焰巨浪攻去。紫妍等人也不敢有丝毫怠慢，然而一道道威力惊人的斗技在对上妖火巨浪时，竟没有讨到半分便宜。7人齐齐暴退不说，药族的药万龟以及10族的一位长老衣衫都被烧毁了大半，模样颇为狼狈。净莲妖火看着众人的表演，只觉得滑稽，冷笑了一声后，右手突然对着下方的岩浆海域一抓，一记大背手就朝着紫妍等人兜头拍下。那岩浆巨手的速度极为惊人，跟拍苍蝇似的，将7人狠狠地拍进了下面的岩浆里。这般压倒性的攻击，砰砰，随着岩浆海面爆炸开来，几道狼狈的身影再度冲出。几位再藏私下去，恐怕就没有机会出手了。火灭生铁青着脸道。感受着体内一时半会无法驱逐的妖火残劲，其余6人的眉头齐齐一皱，看来只能先打败净莲妖火再说了。共同掠过这道念头，7人本就浩瀚的气息在此刻迅速暴涨。紫妍更是娇躯一晃，直接变换出了足有1000丈庞大的龙皇本体。龙身、凤翼、太虚古龙怎么会是这种样子？魂灭生心头一阵疑惑，但眼下顾不了这么多了，手上飞速结印，体内斗气疯狂运转。一时间，这片天地狂风大作，乌云密布。7位4星斗圣终于是展现了他们应有的力量，开始认真了，这才有点意思。净莲妖火挑了挑眉，旋即命令他的火奴杀了其他无关紧要的人，他的新火奴有这几个就足够了。随着净莲妖火的话音落下，其身后一直悬浮在天空上动也不动的10道斗圣火奴顿时睁开双眼，朝着萧炎他们暴冲而去。快退！萧炎赶忙招呼着自己人，朝着人少开阔的地方退去。魂殿副殿主倒是一点也不慌，毕竟以他3星斗圣后期的实力，足以傲视这里实力最强的火奴。魂风似是担心副殿主脑子不好使，特意叮嘱他不要主动出手，等火奴自己凑上来再说。魂族的少族长都发话了，副殿主自然是得听着。斗圣火奴来势汹汹，因场中各自抱团，他们便朝着不同的方向掠去。许是萧炎这边的人数最多，冲过来的火奴足足有3个。不过好在这3位火奴斗圣中，实力最强的仅仅是2星斗圣后期，应对起来并不十分困难。萧炎很是自觉地接手了这名困难户，另一名2星斗圣初期的火奴被薰儿接手了。
最后一道实力1星斗圣后期的火奴，则由小丹塔大长老搞定，余下的众人负责警戒。对手分配完毕后，萧炎一个闪身就拎着玄重尺朝着火奴的脑袋劈去。面对萧炎这一记凶悍攻击，那火奴动也不动，体表迅速缭绕上一层乳白色的火焰纱衣后，抬手硬扛萧炎的玄重尺。只听当的一声响，那火奴不仅接下了这一招，其身体表面的乳白色火焰还突然幻化出一张狰狞巨嘴，朝着萧炎咬去。好诡异的净莲妖火！心头猛地一跳，萧炎迅速闪开，随后悄然出现在火奴身后，左右双掌猛地举起漆黑光团，朝着斗圣火奴攻去。2道大天造化掌的攻击顿时将火奴身体上的乳白火焰震散了些许。之后萧炎便感觉到火奴的动作不似之前那般迅猛，虽然这种感觉很细微。再之后，萧炎每一次都有意识地将火奴身体之上的乳白色火焰震散一些，实验效果很是喜人。分心看了看薰儿那边的情况，完全没问题。将火奴身体之上的最后一道妖火震散之后，原本奋力拼杀的火奴不仅速度陡然变缓许多，其攻击的威力也大大减少。看着眼前已经完全不具备威胁性的火奴，萧炎有些遗憾，他并不似想象中的那般完美。不过若是能收为己用，那可就发大财了。不知道能否按照先前那光团传出来的灵魂咒文来暂时获得火奴的控制权呢？想到便做，一边将火奴定住，一边划出奇异符文。伴随着一声去，萧炎的视线看到了那火奴脑海深处有一枚乳白色的火珠。当灵魂符文将火珠彻底包裹，萧炎也获得了面前火奴的控制权。居然真的能够控制，萧炎狂喜。不过很快他便冷静了，毕竟想要彻底控制火奴，就必须得先解决掉他们脑海之中的火珠。很显然，这不是一时半会儿能做到的事。目光再次投向薰儿他们，萧炎心思一动，随后他就被火炫释放出来的火焰双翼吸引了。火炫的双翼十分拉风，足有100丈不说，每一次煽动还会有暴风般的淡黑火焰席卷开来。这便是异火榜上排名第6的八荒破灭焰吗？萧炎暗自感慨，大族的资源就是好啊。咚！萧炎叹息间，另一个方向突然传来一道低沉闷响，定睛一看，魂风竟然在吞噬火奴身体表面的妖火。这妖火之中虽然没有净莲妖火本体的意识，但却依旧具备着毁灭般的力量。要知道，就算是修炼了焚诀的萧炎都不敢轻易吞噬这些妖火。魂风如今却是一脸很是美味的表情。萧炎心中警铃大响，下一秒，一道尖锐刺耳的笑声突然传来，是净莲妖火的怒吼，他在下令让火奴自爆。萧炎是第一个发现异常的，他们要自爆了，快退！萧炎急忙冲着薰儿他们吼道。一时间，天空之上的众人亡命奔逃。然而他跑他追，他插翅难飞。除了被萧炎控制的火奴，其余9道火奴之中有6道自爆成功，余下的3道还没开始爆就被彻底搅碎了。火奴的自爆又带走了很多生命，余下的众人心头都是一片沉重。深深地吐了一口气，萧炎正准备说点什么，魂灭生的声音突然从很远的巨大战场传来：各位，助我一力，此时是封印妖火的最佳时机。魂灭生的底气来自于天罗封魔阵。只见他披头散发的冲天而起，片刻就凝聚出了一个足有10000丈庞大的黑色大阵。随着他的手印飞速变换，一道布满着玄奥符文、通体漆黑如墨的光柱猛地自大阵中心爆射而出，最后快若闪电般地轰在了下方净莲妖火的身体之上。天罗炼火，化为本源。被黑色光柱击中的瞬间，净莲妖火的躯体猛然爆开，旋即化为一团足有1000丈庞大的火焰形体，疯狂挣扎。眼看着那黑色光柱泛起圈圈涟漪，甚至还隐隐变得扭曲起来，那魂殿殿主面色顿时一变，急忙吼道：各位，把你们的力量灌注进入大阵之中，不然他冲破封印，全都得死。语毕，魂殿殿主率先变动手印，
直接是调动体内所有浩瀚斗气，源源不断地对着大阵之中疯狂地涌去。众人见魂灭生这般作为，不疑有他，都是一咬牙将体内斗气急忙灌注进入大阵之中。然而那光柱之中的火焰可不是那么容易认输的，想要封印我，你们算什么东西？净莲妖火开始反扑了，一股股毁灭般的冲击波震得魂殿殿主7人面色一白。魂灭生见此情况，狠狠的一咬牙，旋即咬破舌尖，就是一口精血喷进了光柱之中。各位，跟他拼了！众人见魂灭生居然肯自损精血，惊讶之余却也不敢过多犹豫，最终都做出了相同的选择。随着7人的精血融入，天罗封魔阵终于是成了。随着那贯通天地的黑色光柱迅速收缩，化为一个约莫丈许左右的黑色光柱，所有人的心头都是一喜。然而下一秒，变故突生。好了，本期分享就到此结束了。视频都看到这里了，给牛奶点个赞吧。订阅了的朋友记得开启小铃铛哟，这样就不会错过牛奶的更新啦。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拜拜，下期再见。